横画，左低右高，向右上方斜行笔，写意的多一点。竖画要用垂柳竖，要垂直向下。两头粗，中间细。竖画在横画中间偏右，左边长，右边短，上面短，下面长，也都体现出了一个上紧下松，内紧外松。撇在横竖交叉点的地方有粗到细，收笔是以上面横画起笔，这起就可以了。这个点不能写在交叉点这个地方，要有变化，要搞好错位。收笔的地方不可超过横的收笔地方。这个横起笔是在横一点的中间这个地方穿插。豆子，这个竖在横画中间的交叉点，上面稍微粗，下面稍微细一点。这个横在这点的下方，注意下面这边要有错位，横画要有长短变化，竖画是在横画中间。木字旁，横左边长，右边短，竖上面短，下面长。注意这个收笔，跟着起笔的线。禾字旁，撇要短而平。横要左低右高，竖画不要写得太粗，要用垂柳竖。它禾字旁下部跟木字旁的一样，撇的收笔不要超过横的起笔的地方。撇的起笔是在横竖交叉点的地方，点要错位，收笔不能超过横的收笔处。注意这边跟它要有空位。那我们看一下，撇要短越平，竖在撇的中间的下方，撇不可写得太长或者太斜，稍微平一点。撇粗到细，平越平一点。横画左低右高，火先写两点，再写撇。左边这点是在横一点的中间的位置，然后穿插。这个点有大小高低的变化，最后写的撇，撇要用竖撇，先垂直向下。到末端的时候，撇出去。注意下部这边要有错位，上边撇可以越高于左边这个撇，撇刚好写在两点的中间，垂直向下到这个地方，它是慢慢像米字旁，两点左边要小，右边要大，
还要有高低的变化，左低右高。除了两点，这下边也是跟木字写的是一样的，横左边要长，右边要短，撇起笔在这交叉点的地方，收笔不能超过横的起笔，这个点也是在它横的最极限不能超过，竖同样用竖垂漏竖，两个从中间写，这两点左边要低一点要小，右边高要大，都是往中间去写，注意错位，这边的错位大小空间。竖要靠右一点，注意这个竖要细而短，横折横细竖粗，右边的竖要粗要长一点，里面两个横不可写得太粗重，连左边这个竖右边不要连，最后一个横稍微长一点，带有弧形。这两个笔画之间不要写得太宽，要稍微窄一点，写得太宽就是这个字写得比较松散。注意，这边要错位，下部也要错位，形成了垒字旁，是在木字旁的基础上，上面加两横画，是垒字旁。横与横的间距，还有上面两个横画的长短是基本一致的，横与横的间距是基本一致的。这个横要比上面一个横要稍微长一点。竖画是在横画的中间偏右，撇还是在交叉点的地方，不要太长，点同样不要超过这个竖笔，这边要错位。好，间距不要太远，稍微近一点，竖往右边靠，撇要短要小，这些横不宜写得太长，弯钩要细，拐过来要粗，勾上去，下边要平，两边这边略微向上斜一点，勾的话要垂直向上，跟底部要错位，这边也是要错位，横与横的间距，有这个两个横的长度，这边要错位，这个差不多对齐就可以了。